放入這背囊，扎根也好，旅居也好，也許你還未知個答案。為了找人相不同形狀，你知的，放手去擁抱一趟，換個比回憶廣闊的視角。乘着逆風的幻想，離別的故事散落途上，凝望那天高地光，沿路寫下我，長夜裏可想什麼，才值得你為曙光，為明日可太犀利啦！等陣。